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与大家来分享这一个礼拜主日我们所攻读的经文，也能够期待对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心灵、我们的灵命能够得到祝福，更坚强的面对我们所遇的许多的情境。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分享的就是诗篇第77篇，是一个很特别的诗人，叫做亚萨。亚萨他是在诗篇里面是传说是一个圣歌队的带领者，所以他经常用诗歌、用经文来用诗歌来做祷告，用他的心中的思想谱成赞美神或者敬拜神的诗歌。诗篇77篇充满了许多对我们心灵的提醒、教导，也是在我们心意沉沦的时候很大的一个激励的一首诗，让我们知道有时我们遇到艰难的事情，极度的沮丧跟焦虑，不是我们自己的问题，是我们心中缺乏神的灵的同在。各位弟兄姐妹，盼望亚萨的诗歌能够成为各位弟兄姐妹今天在敬拜当中跟神关系的修好。亚萨在他的诗篇7篇的里面，有许多的经文是带着负面的思想。比如说，在第6节、第7节，在第7节、第8节，亚萨甚至这么感觉说：“主啊，难道连你都不要我了吗？难道连你都向我收回你的慈爱吗？”各位弟兄姐妹，这不只是亚萨自己的心灵上的苦读，其实我相信是许多人内心的写照。我们许多信主了以后，我们觉得我们必须是一帆风顺，神必让我们生活在一切的顺利当中，却不知道，事实上，神在与我们同行的过程当中，是通过许多的焦虑、沮丧、艰难，来建造我们内心灵命的坚强。所以受苦是对人有益处的。愿亚萨的内心的告白，也能够让我们得到激励。我们安静的来读诗篇77篇。这一篇的诗篇有它很美丽的特色。前半段谈到人的焦虑，谈到人的疑惑，谈到人对神的一种质疑，难道上帝也不要我了吗？各位弟兄姐妹，但是亚萨虽然没有很清楚的告白分享他自己如何从一个幽谷当中跳跃，能够走出心中的沮丧跟焦虑，但是有一点隐藏在经文的当中，就是他安静下来默想沉思过去神的作为。当他在神的面前来回想神过去的作为的时候，神的灵进到他的里面，他忽然好像黑云被风吹散，那个神的亮光就进到他的生命的里面。让我们求上帝赐给亚萨的，这种生命的翻转，也能够进入到各位弟兄姐妹的生命当中。当我们聆听到经文，感受到自己的软弱，也感受到亚萨得到扶持，生命的翻转，能够仰望神的时候，从渺小的自己转向了至高无上的神的荣耀。愿我们跟神说阿们。神，你所赐给亚萨的这种生命的翻转，也进入到我的里面。我们在这段的经文当中，有很多很直白的内心毫无保留对上帝的一个哭诉。比如说，他跟神说：“我的心都连安慰都不肯领受，我的心不肯受安慰，就是在极度的艰难的当中，我的心方寸已乱。”我烦恼、焦虑、沮丧到连祷告我都不知道应该怎么样的祷告。各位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发觉这种的心境，就好像你跟我一样？事实上，我身为一个牧者，有时我晚上也会有焦虑，也会有睡不着的时间，我的心中也会有很多的苦毒。感谢上帝，在我所有的这些苦读过程当中，也赐给我圣灵的翻转跟帮助。所以今天我要用亚萨的诗篇，代表我自己的经历，来邀请各位弟兄姐妹，在神的面前摆上自己这一个压伤的芦苇这一个沉重、焦虑、沮丧的内心，在神的面前跟神说：“神啊，求你医治我，让我从幽谷，从亚萨极度的沮丧。”所以今天其实前半段跟后半段当中有一个转折的点，这个转折的点就是第6节跟第10节。
他在极度的忧伤、极度的生命的幽谷，就好像跌落到深谷的里面。但是圣灵带领他走出来，能够再一次的看见自己的渺小，好像在山谷当中看到那个豁然开朗的晴空，在晴空之上有荣耀的光，就向神呐喊说：神啊，求你怜悯我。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跟神说，神啊，亚萨所得到的生命的一个翻转，也成为我生命的翻转，让我在沮丧的过程当中能够跟你相处。圣经怎么样教导人能够走出困境呢？圣经带给我们什么样的福音呢？其实我们经常谈到的就是亚伯的，在旧约里面的一个义人亚伯，他如何从圣灵跟神的对话的过程当中，重新来在神的面前聆听到神的讲话。各位弟兄姐妹，虽然在诗篇77篇并没有谈到亚萨如何聆听到上帝的声音，但是却告诉我们，神是在人在死荫幽谷当中的同行者，他是我们的帮助，是我们的扶持者。亲爱的弟兄姐妹，另外一段的经文，我引用保罗在他的诗篇的里面，特别是在罗马书第8章里面，谈到神永无阻绝的爱，神永无阻绝的爱，来谈到生命的翻转。各位弟兄姐妹，让我接着保罗他说，没有任何一件事情，任何一个人不论是过去、现在或者将来，不论是天上地上，不论是天空掌权的跟地上的这些黑暗的权势，都不能隔绝神对我们的爱，因为这个爱已经在耶稣基督的里面带给了我们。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来读这一段的经文，诗篇77篇。让我们首先来读第1节到第6节。在这一段的经文当中，第6节他谈到，我在暗夜当中，我按着我的手，在黑暗临到的时候，在我的生命的暗夜，我按手在我的心中，我问我自己，为什么会这样子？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来请读亚萨他的诗，他是一个很直白的告白是一个代表绝望当中寻求神伟大的力量，在神的面前寻找神伟大的力量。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来跟他来领受亚萨的话语。亚萨说，我向上帝发出呼求的声音，我向神发声，我必留心听他必留心听我的祷告。在患难的日子，我要寻求主。在晚上，我按手在我的内心，我举手祷告，但是我的心却不肯接受安慰，我的心却不肯接受安慰。各位弟兄姐妹，你曾否有这种的悲伤孤独吗？让我们在今天的朗读的过程当中，我们跟神说，神啊，你是昔在今在永在，你在亚萨的身边，你在约伯的身边，你也在我的身边，你也必在将来我走的每一个生命的旅途。恳求上帝对我讲话。亚萨说，我想念着神，我心中烦躁不安，我呻吟悲叹，心中发昏，我甚至晚上没有办法闭眼睡觉，我的心寸慌乱，甚至不能讲话，讲不出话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信仰的前辈曾经留给我们一种非常能够帮助我们在不能祷告、不知道怎么讲话、不知道怎么祷告的时候，一句话的祷告。所谓的一句话的祷告，在传统的拉丁文叫做 Kyrie eleison。Kyrie eleison 这个字意思就是主耶稣基督，求你怜悯我。他完整的说法是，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求你怜悯我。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没有办法祷告发出声音的时候，我们心中只要想着说，主耶稣基督，求你怜悯我。这就是亚萨在不知道怎么讲话的时候所发展出来一种深度的祷告。他说，连祷告都不能的时候，我就安静下来，来回顾过去，上帝是一个什么样的神。忽然他就明白，神的大能仍在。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亚萨的祷告，我们能够按着我们的心中，我们跟神说，神啊，我按着手扪心自问，我问我自己，难道上帝也不要我了吗？各位弟兄姐妹，亚萨并不是说上帝绝对不要他绝对背弃，而是他在神的面前跟上帝说，上帝啊，我知道你不会离弃我，但是我觉得孤独，我觉得被放弃，好像没有爸爸妈妈的孩子。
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神是孤儿寡妇的神，我们的神是一个弱势者的神，我们的神是一个残腿瞎眼的人的神，我们的神是在那一个黑暗的坟墓当中拉撒路的神。各位弟兄姐妹，那不只是一个故事，那是一种信仰，那也是一个应许。让我们在今天通过亚萨的祷告，我们知道神永不离弃我们，如同保罗说，神所赐给我们的是一个不离不弃，是永无主角、永无隔绝的爱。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说，神啊，我赞美你，因为在重新通过信仰的前辈他们的信仰的告白，让我知道怎么样忍耐，怎么样坚持，怎么样勇敢的依靠着信心向前走。恳求神你对每一个我的弟兄姐妹讲话。其实这一句话也是我们主堂教会早年在那种受伤的时候，我们的长老内心的一句话。后来我来到了这个教会，我的长老因为他们苦守的神的教会，这个受伤的教会，神通过我们一起的经历，让一个牧者跟长老一起从一个微小的教会，一个受伤的教会，重新只跟神求，不跟人求。我们在过去的35年当中，我们养成了一种信仰的态度，少对人开口，多跟神来仰望。各位弟兄姐妹，也盼望主堂教会的这种信仰的经历，能够如同大卫，如同亚萨，如同约伯，也如同保罗。各位弟兄姐妹，神的大能是永世，昔在、今在跟永在。神没有离弃我们。英文说 God never fails me， 我的神永不失信于我。各位弟兄姐妹，圣经说天上的神耶和华永不失信于他的子民，永不失信于仰望他的人。这是回应亚萨的这一句话，让我们在神的面前通过曾经在耶稣身边渴慕耶稣基督医治的那一些身障者，那一些生命的破碎者，那一些心里面孤独的人，他们想说，只要我能够抓住耶稣基督的衣襟，我能够触摸到他，我就必得医治。各位弟兄姐妹，那些人跟神求说，求你怜悯我，我们就跟神说阿们。神啊，他需要的你赐给他的，也赐给我跟我的世世代代，我的家族，我的亲友，让我们能够成为你救恩的见证者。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神的面前唱起我们生命的新歌。诗篇第77篇第6节，他说，我唱夜间的歌。这一个这一个字在希伯来文叫做内吉纳，这一个字，它这个字是一个有非常丰富的一个字眼。这个字眼有代表苦读的哀歌，小调哀歌，又代表了一种向下看，就是在人困境的时候，人垂头，好像一个失去了水分的芦苇，他的头就垂下来，他觉得无望，就向下看。另外一个向下看的意思，就代表我在困境的当中，神的与我同在，让我专心看到我自己的情境，看到自己的软弱，看到自己的极限，然后学到了谦卑的功课。我知道有一些我做不来的事情，我的神必赐给我这个大能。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从亚萨的歌，我们知道我们不是生来让人嘲笑的人。在约伯记里面，他谈到说，我成为别人的笑柄。神的孩子是尊贵的，他手上的宝贝绝不会成为人口中的笑柄。各位弟兄姐妹，这个哀歌，这个内吉纳这个字就是这个意思。所以不论在约伯记的第30章第9节，别人以我为笑柄，他唱出我心中的嘲笑我的诗歌，我就成为众人的笑话。他们终日在街头巷尾就嘲笑我你没有用了啦，你们信耶稣基督的人连你们上帝都不要了。各位弟兄姐妹，神绝对不会让他的子民羞愧。让我们在神的面前翻转这个诗歌，特别是暗夜的诗歌。亚萨说，在我的内心当中，甚至连魔鬼都嘲笑我，我的内心里面产生了一种负面的图像我觉得我是被遗弃的，我是孤独的，我是没有用的，我是亵渎神的。各位弟兄姐妹，神绝对不会这样子的控诉他自己的孩子，唯有黑暗权势魔鬼撒旦才会对神的儿女做这种的控诉跟羞辱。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斥责这些负面的思想离开我们的心思意念，
就好像上个礼拜我跟各位弟兄姐妹谈到如何建造内心灵魂的圣殿、思想的圣殿灵魂的圣殿。在上个礼拜我跟大家分享了4个很重要的在圣经里面的4个柱子。第一个柱子，我们需要有神学，就是我们需要有一个 eulogia， 就是好的神的话语、神的善道。第二个，我们需要有善道，有良善的灵，就是神的灵住到我们的里面，我们的里面就得到了医治，我们就得到了大能，就得到了释放跟自由。各位弟兄姐妹，我们需要好的神的话语，我们需要有好的圣灵自己神本性的灵。第三个，我们需要能够听到神告诉我们说，你在这个生命当中，你有一件事情是别人做不来，是我为你而预定的，那个叫做使命。我们的生命需要明白神告诉我们的，我一生当中当行何事为美。第四个，在我们苦读的时候，神要告诉我们，神要开启我们的眼睛，看到盼望的曙光越来越亮，如同日正当中一样。各位弟兄姐妹，我们需要有神的话语，我们需要有神的灵，我们需要神告诉我们的使命，我们需要知道神在前面为我们预备的迦南美地就是异象。各位弟兄姐妹，盼望我们在今天从亚瑟的诗歌当中，我们也跟神求，神啊，不论是亚瑟，不论是大卫，他们都懂得人的受苦其实是一种造就的，对生命有益处的。让我在神的面前能够依靠着圣灵的大能，靠着那加给我能力的，让我经历到凡事都能。这就是我们经常在彼此鼓励说，别人为将门关起来，但是神必为我们开另外一扇门世界将所有的门都关闭了，但是神必为他的教会、为他的孩子开启了那个盼望的门。让我们进到神的面前来读今天诗篇的第77篇第10节。这是一段在翻译上很难翻译的一段经文，所以有许多不同版本的翻译的经文，其实它的味道跟我们读了经文的感动会不一样的。首先，让我们用和合本来读，但是这一段的经文最重要的是谈到了诗人在深渊的当中，是在生命的最低潮，他谈到生命的最低潮，连他的上帝都失去了他的权柄，人我所相信的上帝都垂头丧气。各位弟兄姐妹，会吗？当然不会。但是人用小小的眼睛，用人渺小的自我来看这个伟大的上帝，有时候我们并不清楚，是我们看小了我们的上帝。诗篇第77篇第10节，亚萨这么说，他说，这是我的软弱，我要追念上古世代至高上帝显出右手的年代。这句话它本意上是说，上帝好像在上古时期，我的列祖列宗行了许多的奇事大能，30年的旷野，离开了埃及为奴的世代，我的上帝让我的祖先大卫成为一国之君，让这些垂头丧气的游牧民族，在所有的游牧民族当中能够抬头挺胸。那个日子已经不再是丰功伟业的世代，今天的我，上帝的右手好像垂了下来，这是我没有办法接受的。这个我的软弱，是我的软弱，就是说，这是我难以想象的，是我内心没有办法接受的。我的上帝大能的右手，他竟然是一个好像没有力量的、受伤的这些垂下来的双手，无能为力，不再能够掌控历史，不再能够掌控这些战争跟羞辱。各位弟兄姐妹，这一段的话语真正的意思在一个中文现代译本翻译的非常的恰到好处。通常中文现代译本它的翻译不是从经文的原文原汁原味的解释，中文现代译本是将它的意思解释出来。但是这一段的经文不只是那个意思能够恰到好处的翻译出来，它更能够贴近原来的希伯来文的翻译。让我为大家来读这一段的经文。亚萨他说，于是我说，最令我伤心的是我至高上帝的能力已经改变了，他不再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他以前能够呼风唤雨，
能够带领他的子民脱离法老王的手，他能够让他的子民在旷野当中那个苦泉变甘泉，天落玛拿。神啊，你是这么的伟大，但是今天不在，神的能力的手已经改变了。这是一种亵渎吗？这是一种埋怨吗？还是这种是一种哭诉？这个经文它的原文的翻译英文的翻译说 ，Has his right hand, I say, lose its grasp。意思就是说，神的手已经不再能够控制、抓住、掌控，是吗 ？Does it hang powerless？ 就是他的手已经垂下来了，是成为一个好像是一个受伤的、肌肉萎缩的，是一个小麻痹的。他的手不再是有权柄的手，是吗？那一只至高者的手 ，the arm of the most highest。各位弟兄姐妹，这一段话是一种被疑惑的内心的自我的对话，就好像魔鬼在你的内心说：“你不一定会死，你的神还在吗？”各位弟兄姐妹，接下来才是真正生命的高潮。亚萨重新看到他列祖列宗的神耶和华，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能够聆听这一段的经文。在中文的直接从原文的翻译是这么说，他说：“这就是我的哀伤，至高上帝的右手。”原来没有括号，右手代表权柄，右手代表大卫。所以在真正的时候，耶稣坐在神的右边大旁，就是神的至高无上、最尊贵的骑士的位置。各位弟兄姐妹，至高者的右手有所改变吗？这是我们今天分享的最重要的核心。我们要宣告，如同约伯说：“昔日我是荒闻有神，但是今日我是亲眼看见神。”各位弟兄姐妹，今天的敬拜不要离开上帝的应许跟经历上帝。每一次的礼拜，每一次的祷告，每一次的经历，当我们垂头丧气的时候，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将残的灯火它不吹熄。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跟神说：“神啊，让我经历你。在今天，当我向你说哈利路亚的时候，让我经历到亚萨重新能够展翅上腾的那种气概。”让我在神的面前明白，亚萨认识自己的极限跟渺小。亚萨在他的质疑过程当中，重新的认识了上帝。他看见了上帝是习在、今在、永在的上帝。这是我们今天在阅读诗篇第77篇的时候，我们必须带着一种谦卑敬畏的心来朗读这一段的经文。这一段的经文不再是亚萨的经文，它会变成我们的经文。每一次读圣经里面的应许跟教导，我们应该让那个教导跟应许变成我们的，让圣经的故事变成我们的故事，让圣经的差遣变成我们的蒙差遣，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能够聆听这一个戏剧性的跳跃。从第10节开始，就变成一种信心的跳跃，从幽谷跳到高峰。各位弟兄姐妹，这是一个亚萨生命的一个转变。以前他的祷告词当中充满了自我，我的哀伤，我的无言，我的生命当中的孤独，我。但是从第12节开始，整个经文转变。我要默想你的经营，我要默念你的作为。神啊，你的作为是清洁的啊！神啊，你是神奇事神迹的神。各位弟兄姐妹，今天我为大家读的经文并没有完整的20节，诗篇77篇。我要邀请各位弟兄姐妹，可以的话，依靠着圣灵，今天找一段安静的时间，你自己进入到圣灵的里面去读这段的经文。你跟神求说：神啊，我将我内心的自我把它带出来，我将我的自我摆在你的祭坛上。主啊，这个不健康的我，求你医治他；这个不健康的我，求你教导他。主啊，我将我的自我内心的这一个唯我独尊的、以自我为是的这一个心灵的座位，我把它请出来，请圣灵进到我的里面，让我如同亚萨。原来我的祷告只有我自己，从今天开始，我的祷告当中充满了对神你的一个赞美跟敬畏。
变成从渺小的自我变成至高无上的上帝，在我的生命当中掌权。我就羞愧在神的面前，曾经跟他说：“神啊，你的手是垂下来的手吗？”神说：“我的孩子，我虽然没有回答你，但是你知道我的全能。”我们的神经常在困境当中，并不一定，其实大多数神都没有直接给当事人答案，他是神应许，他是以马内利的神，他就进到了人的生命当中。愿这个以马内利的神进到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生命当中，你的家庭，让我们怀念圣经所记载的怀念这个亘古长存掌权的神。我们跟神说：“神啊，你在亘古掌权，今天你也会在我的生命当中掌权。我将我的生命至高的位置交还给你，你来掌权，坐在我的生命当中尊主为大。愿神在我的生命当中行神迹奇事。”这个就是亚萨说：“从今天开始，我要提说，我要述说耶和华所行的一切事情，我要纪念他在亘古时候所做的奇事。我要默想，我要冥想，我要默想你的作为，你的经营。”各位弟兄姐妹，默想加上冥想，默想的意思就是以经文为中心，用经文在祷告的当中去思考。冥想的意思就是将我内心的焦虑跟沮丧掏出来，要喝干净的水，就要拿干净的杯子来盛装，就是我什么都不再解释，我什么都不再自作主张。冥想的意思就是我倒空自己，谦卑自己，让神自己讲话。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进到神的面前，我们得到神的应许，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他的作为何等的圣洁，让我们知道天地之下没有任何一个神明能够比得上这个创造天地的耶和华，我们的上帝。他曾经行神迹奇事，他今天也必行神迹奇事，他将来也会成就神迹奇事。但是行神迹奇事不是他唯一的作为，行神迹奇事也不是他最可贵最重要的应许。各位弟兄姐妹，神最可贵的应许就是他的孩子能够从罪恶当中得到释放，能够重新得着他所应许上帝自己的神圣的本质跟性情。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今天的礼拜当中放下我们缠累我们许久的沮丧、内心的捆绑，我们把它掏出来。我们手上的拐杖，我们在奉主耶稣基督的名说：主啊，我斩断所有捆绑我的障碍、阻碍我的这些的拐杖，我放下来，我要起而行，我要从幽谷登高处。各位弟兄姐妹，从幽谷登高处，放下所有的沮丧跟捆绑，能够迈向我们的主耶稣，奔向我们的主耶稣，就是复活的主耶稣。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我们能够突破自己自我的沮丧的图像。我们跟神求说：神啊，从今天开始，不是最好的灵，不是那个健康的灵，不是那一个有信心的灵，不是那个充满了盼望跟热情的灵。主啊，那个不要，我所要的就是那一个从死而复活的灵，在以马五斯的路上陪伴门徒的那个复活耶稣基督的灵，让我的心再一次的挑旺火热。各位弟兄姐妹，奉主的名祝福在直播上、在网络上一起领受神话语的弟兄姐妹，愿你的家庭，愿你的心灵，愿你内心的圣殿，愿你所服侍的教会所有我们归耶稣基督的这些门徒，我们都同享了复活耶稣基督的大能。我们在神的面前擦干眼泪，将渺小的自我摆在神的手上，将渺小的自我摆在神的手上。神将翻转我们五饼二鱼，成为一个神迹奇事，成为一个丰盛神所使用的器皿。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跟神求说：神啊，你何等伟大，何等伟大，不再是渺小的。我在忧苦当中，我看不清你，但是当我突破晴空的时候，我不再是一个井底之蛙。你要提升我如鹰展翅上腾，你让我翱翔在天际当中，能奔向地极，奔向神你的荣耀的极高处，走出了忧伤谷。各位弟兄姐妹，如果你的心仍然有忧郁，仍然有那种打不开的结，好不好？你在你的祷告的时候，你按着手，你就跟那个主耶稣说：主耶稣基督，求你带我如同拉撒路，带我走出那个坟墓。
主啊，你复活的大能就赐给你的孩子有这种的荣耀跟权柄，让我的生命能够得到激励。各位弟兄姐妹，我要做一个小小的结束跟结论。我要用保罗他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应许，说一个永无主角的爱。他说不论生不论死，不论任何的事情是危险吗？是刀剑吗？是饥饿吗？是赤身露体吗？是生跟死，是天使，是掌权，是有能力的，是现在的或者将来的，是高处是低处，所有的人事都不能阻绝耶和华的上帝所带给我的慈爱。保罗说，这个慈爱就在耶稣基督里。各位弟兄姐妹，如果你渴望这一个耶稣基督的爱，愿今天的礼拜是你生命从幽谷登高峰，放下你的拐杖，放下缠累你的这些捆绑，能够奔向赐给人自由的复活的耶稣基督。让我们在神的面前，将我们的沮丧、内心的幽谷，我们就在仰望，如同亚萨仰望给上帝，不再说上帝啊，你不要我了吗？让我们用保罗的话语来彼此勉励。保罗说五节的经文，从35节一直到39节，总共有5节。我把它摘要我删掉一些情境的形容，专注在一个焦点，就是神的爱永无主角这一个信念。谁能使我们与耶稣基督的爱隔绝呢？答案是没有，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没有一个人。因为我深深的相信，不论是生或死，都不能叫我与神的爱隔绝。这个爱是在我们主耶稣基督里面，这个爱是在我们主耶稣基督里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邀请弟兄姐妹，我们同成为蒙恩的人，我们一同来见证耶稣基督的爱，使我们得到激励，得到癫狂，能够在神的面前起而行，却要登高峰。我们同心来祷告。复活的主耶稣基督，我们虽然读的是旧约亚萨的经文，但是身为上主的你，曾经在创造一直到现在，你都是一个赏赐生命的神。你与耶和华同在，你就是耶和华。你称为耶和华所差遣来的救世主，你就是上帝自己来到世界上。主耶稣基督，当我们呼求你的时候，求你垂怜我们，用你的爱来医治，用你的爱来鼓励。我们将所有的弟兄姐妹同心朗读这个经文，带着应许说阿们的，愿你的大能跟恩慈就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同心祷告，奉你的圣名求，阿们。